我是刚运德学长来帮我看了一下，就弄出来就已经可以跑了。只是现在我读的档是用 data 来读，所以我如果要改成 CFG 的话，可能还要再稍微改一下。只是现在这样已经是是可以算，就是我把每一个就是跑出来的 data 档，因为我都是照顺序，就是 NPT 1 2 3这样跑，我跑500个这样子，然后就是用 run 0来跑一个回圈，然后就是算它的 SE2 跟 S protein 的 group and group energy 这样子。对，然后对，现在是已经可以用，所以你用这个操作就可以了，是不是？对对对，用 Lens 直接算就可以了。然后它就是在那个就是它这样 run 0，就是把每一个档案的，对，就是它的那个 group energy 都会就直接算 run 0的这一步就好了。OK， 对，我再抓这个就好了。你要抓哦，你要写出去不就好了？然后是直接 print 那个，对啊，可以吗？ compute， 应该是可以。我再去看一下，因为之前有写过类似的。我刚给你那个讲的，里面就好，那我再改下一个出来。然后这个是我现在在跑的，就是因为我原本没有把 restraint 加进去，所以它到最后好像有点变形，所以我现在有在用一个有 restraint 的。就是重跑一次，所以我再看会不会比较好一点，因为现在这个是没有 restraint 的，所以看起来是有点变形的样子。对对对，所以就是弹性网路，是不是？对，就是弹性网路。我没有这个是没有加上去，因为一开始在测试的时候想说不要加太多那个 fix 上去，怕又那个崩溃，所以我现在有重跑一个，但是是可以正常跑的，所以应该还可以。所以我现在都没问题哦。水也不会结成对回收的结晶状态哦。确认一下，应该是不会了。我看起来是。就是说，你加上弹性网络之后，然后马丁尼三的问题都解决。弹性网络的话，现在正在跑，这个是没有加的，所以应该也是 OK 的啦。我来确认一下。现在跑大概1.5 nanosecond 这样子，所以应该、okay. 看起来应该还 OK、啊。就等他再跑久一点，看会不会还会变，应该是不会。永恒是隔多久 dump 出一个 data 档？1 nanosecond dump 一个，然后我总共给他跑500 nanosecond 这样子，这样会间隔太久吗？还是？如果我们中途要统计什么 sample 什么 data 的话，会不会太少？看就是0.2个 nanosecond 就 dump 出一个 data 了，这样你的容量会超过吗？我们不是如果避免我们的 server 挂了，所以要每个人一定要限定一个容量。如果是用0.2的话，这样总共算起来应该是。CFG 就不会，其实对 CFG 应该很简单吧？CFG 的话，再看一下。CFG 的话，就要用 Hopper 来操控，因为每个 CFG 它的 time step 都不一样，对不对？对。CFG 要指定你的 time step 是多少？要跟你读的 CFG 那里是一样。就 dump CFG 之前把它留下弹性，然后就之后就是直接在都这里去 dump 那里。因为我看那个键好像 dump 完就可以了，然后 dump 就这样子。好好好，容量会不会挂？好，如果用0.2 nanosecond， 如果用 data 的话，应该是感觉是会不够。对啊，因为如果是一 nanosecond 当500个的话，是这样看起来算是5 GB 的。你像那个脚本读 CFG 其实很容易，因为你先读一个 data 进来当做模板，之后再接着它读一个 CFG 就可以了。
所以老实说 ，data 的模板是只要同一个就 OK 了。data 里面包含这个原子旁边有多少绑顶，多少 bending。就是以它为基。对，但是 CFG 只有原子坐标。是。它不管你这颗原子跟到底旁边有几个绑顶。是。所以这个包含拓扑结构。嗯。那 CFG 完全就是只有点而已。是。那、啊、你有了拓扑结构，只不过是换坐标而已、啊。好 ，OK，OK。OK, OK Okay, 那我再去试试看。是啊，大概是这样子。嗯。然后老师，我在算原本的那个的时候，他跑到大概三 nanosecond 之后，他又就是有跑出一个就是那个什么 ghost atom 的那个 cutoff 会，好像大于那个。对对对，所以我就有把它再加一个这个。但如果它前后如果这个 cut off 不一样，会有影响吗？就是不会啊，不会哦。那没事，就對我就把它加上去之后，就可以再继续跑这样子。就是、完全在用了。OK OK， 好，那应该大概就这样子。好，好，还有 paper 讲一下结论就好。好 OK， 然后他今天这边 paper 他是主要是用来看那个，因为他是说 ACE2。会根据不同的那个遗传基因或者是慢性病之类的疾病，让 ACE2 的表现方法会有点差异这样子，所以他们是取了34种不同的 ACE2， 然后来跟18种的突变种的那个 S protein 来做结合，然后找出其中能量最低的3个结构，然后让它再跟野生种还有 Omicron 组成。7种不同的系统，然后来做动力学模拟。对，然后对，他们是有找出3个 ACE2 的不同的表现形式，然后跟 wild type 就是野生种，然后还有 Omicron 跟4种不同突变点位的 S protein 来做结合，然后再做动力学模拟。然后所以哪些图我们可以用得到？这个 RNSF 吗？对对，这是 RNSD 跟 RNSF。啊，所以这两个都永存都会算哦。嗯，会用。不会算。有，之前有试过，再问一下学长，应该就 OK 这样子。对，然后他是说，这些不一样的 ACE2 的表现形式跟这些突变种结合过后的那个状态都是很稳定的这样子。100 nanosecond。真的 nanosecond。对。Okay。然后，对，它是用 OATOM， OK， 对，用 GrowMax 来做模拟。我忘记把那个结论放上来。它的结论是说，那个，因为很常会有出现那种，就是一群人之中有人得了，但是有人却没有得，就是有可能是因为那些人的 ACE2 的表现形式是特别容易中那个。有一个 S protein， 我一个朋友的岳父岳母是一家中型工厂的老板，全厂人都得了，就是他们。老夫妻两个没得，够厉害。对，就是他这篇就是在说，你也是哦。但整个来说就得了，整队都得了，就我没有，蛮夸张的。夸张。对，他这篇就是在说，就是很常有这种状况发生，所以就有可能是因为某些人的 ACE2 表现形式不一样，所以特别不容易感染到新冠病毒这样子。对对对，这篇的结论。下面有。